不知不觉已经移民1年有多，感觉生活习惯上也有一些转变。对呀，今天我们就来分享一下移民之后学会了哪些颠覆性的生活习惯呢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， 我是 KK。今天的经验分享，想要移民的朋友可以参考一下，为以后做准备哦。已经移民的朋友，看看你和那边有没有相似的习惯哦。习惯和陌生人打招呼。刚来到厄瓜多昆卡的时候，在街上遇到本地人，会发现有很多人都会向我点头微笑，有些人甚至有眼神交流的时候，顺便会问一句 "Cómo está" 这样。起初我是傻眼了，还有种很奇怪的感觉，不知道怎么回应，都是尴尬地笑一下，或者完全没有反应。是啊，如果是以前遇到素昧平生的人搭讪，一定是觉得另有企图啊。对，要不就是要你买东西，要不就是试图骗你，有时候还会假装问路，或者说你钱掉了，其实是想分散注意力，让同伙下手偷东西。在以前我就试过在等公车的时候给人戳了一下脚，然后回头看了一眼，手机就被偷了，记得当时还哭了，因为是刚刚新买的手机啊。所以长期在那种环境生活之后，都习惯了对陌生人保持警戒，甚至还会潜意识的回避其他人的眼神。反正就超级多人跟我讲过一句话，就是防人之心不可无啊，还会说小心一点总不会错。在那样的环境生活，不要说跟邻居聊天了，大家互相认识也简直不可能，就算碰面见到都会装作洗温夠睇唔到。但是在厄瓜多住了一段时间，就会发现这里不是那样子的。很多人友善有礼，他们很喜欢跟人打招呼，就是单纯的喜欢随便聊聊。现在跟很多邻居都互相认识，都知道大家的名字，每次碰面打招呼或者是闲聊几句，感觉邻里关系很友好啊。说实话，我挺喜欢这样的氛围，人与人之间多了很多交流，能让我感觉到热情和温暖。尽管有些时候都是些客套话，但也会感到开心。所以心态上不妨开放一点，当有人对你微笑或者是问候，可以回答 bien 之余，然后问一句已读，说不定就可以交到新朋友了。你记不记得我们刚来昆卡的时候，有个擦肩而过的大姐说了一句 Buenas tardes， 当时你回了一句 Bien， 已读，她马上回过头停下来跟你聊天了。对呀，记得她说了好多话，但那个时候我的西语才刚刚开始学，只能听懂几个单词，很努力的回上2句，不过那个感觉好特别啊，居然是跟陌生人这样聊天，实在是刷新以前的观念。是啊，挺有意思的偶遇哦。而且用街头搭讪来练习外语，这算不算是颠覆性的生活习惯呢？习惯下雨不撑伞。在厄瓜多昆卡的天气有点像抽奖一样，一天之内也可以有很多变化。对啊，尤其是在雨季的时候，就算是上午晴空万里，下午也可以倾盆大雨，也有可能是绵绵细雨下一阵子，然后就会停雨出太阳，甚至是一边出太阳一边下大雨也不奇怪哦。因此当地人就练成下雨不撑伞的本领咯。也许吧，看起来大部分人不在乎下不下雨，都是照样出门。在下雨的街头，大概只有1-2成的行人会撑伞，其他人呢，不过就是随便戴个帽子或者披件风衣就可以应付自如了。下大雨也没关系，我有一次看到一个女士在雨中漫步，也还是一样帅气的行走，好酷的感觉哦。其实啊，在我第一次见到的时候，真的好惊讶，就算是穿着西装革履、发型一丝不苟的人，也是像平常一样那样豪迈地散步，真是让人佩服。回想以前的生活，真是有点小家子气了。下雨就宅在家里，怕淋雨后感冒；天晴的时候，就等到太阳下山了才出门口，怕太晒太热会中暑啊。所以啊，要不要跟厄瓜多人学一下，不要太在意天气的变化，也不要为晴天、阴天、雨天而烦恼，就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就好了。是啊，出门戴个帽子，太阳镜就好，优雅自在地享受大自然的洗礼吧。多出去活动，身体还会更健康呢。Yes。
习惯出门要带钱吗？在这个时代，大家都用手机支付，是不是啊？但是在厄瓜多这个所谓第三世界的国家嘛，情况就有点不一样啦。是啊，在厄瓜多的市场、小商店坐计程车的时候，现金交易才是主流哦。如果你拿出信用卡，他们可能会跟你说泰语“萨瓦迪卡”。啊，厄瓜多主要是讲西班牙语哦，你是什么意思？就是说收好你的卡呀，呵呵。哈哈，对哦，收好卡，拿出现金，这种违反直觉的习惯，我们刚来的时候也是常常忘记带现金，然后到了想买东西的时候才惊觉钱包空空如也，真是尴尬，只能下次再去咯。但不用太担心带现金会不习惯，在市区里有很多 ATM 自动提款机。而且大商场也可以用银行卡付款，最重要的是账户里有钱就好了。但为什么厄瓜多还没有用电子支付方式呢？其实 PayPal 或者本地银行也有推出一些电子支付的方式，但好像还没有流行，可能是大家的使用习惯不同吧。我觉得这个跟先进或者落后无关，只是日常习惯不同而已。所以出门记得带点小金币，这可是在厄瓜多生活必备技能哦。习惯天天煮饭，减少外食。你有没有注意到，我们来到厄瓜多之后，这个生活习惯改变了一点呢？就是说，我们越来越懒得出门吃饭，改成天天在家煮饭了吗？哈哈，差不多就是这个意思。以前放假的时候，都是想着出去吃喝玩乐，根本懒得在家煮饭。是啊，以前住的地方很小，厨房小到占一个人都很勉强，更别说煮饭了。对呀，而且当时总是觉得煮的怎么都不好吃。但煮饭这个事情来到厄瓜多之后有很大的改变，不是说厄瓜多的餐厅不好哦，我也有喜欢的餐厅。每次出去看到有那么多餐厅选择，感觉真好，各种香味飘来飘去，真是太诱人了，而且价格还算很公道啊。可是我还是觉得在家煮饭更棒，因为厄瓜多本地蔬菜、水果、肉类的品质实在是太好了，价格也是顶呱呱，而且每次去超市买菜都能感受到当地生活的节奏，这种慢生活方式真的让人很放松。当买到新鲜丰富食材的那种满足感，让我更期待煮好的味道哦。之前有拍过关于超市买菜的影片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看看哦。通过经常去买菜，周围逛逛，一点点熟悉这个社区，也可以多点和当地人接触，就感觉越来越喜欢这里的生活。而且这边的厨房空间大一点，还有4个炉头耶，这个非常重要啊！一边煲汤，一边炒菜，一边煎牛扒，完全没有问题。环境真的很重要啊！当有良好的环境和工具之后，能让事情轻松顺手一点，就更容易爱上这种生活习惯啦。煮出来也相当美味哦，所以经常煮饭也是我们在厄瓜多的新生活方式哦。习惯使用干衣机。以前洗衣服可是一个大工程啊，没有干衣机，洗完衣服都在阳台晾干，还要留意下雨天，要及时把衣服收回室内。记得有次洗完一堆衣服之后出门，结果下了一场大雨，衣服都湿透了。哎，超级烦啊！是啊，你这样说起来，那种潮湿的感觉马上就回来了。每件衣服就像挂在大厅内的小咸鱼，它们湿润的等待着停雨，再晾回去阳台，难受啊。是啊，但在厄瓜多这里租屋的时候，很多都会配备洗衣机和干衣机，真是太贴心了。洗完的衣服直接放进干衣机，按个开关，然后就不用管它，衣服就会干干爽爽的啦。就算在昆卡这里天气很多变，经常阴晴不定或者突然下雨，有了干衣机就不用担心了。对呀，不管天气如何，都可以轻松把衣服晾干。你还记得以前衣服如果在室内阴干，就会有一股咸鱼味道吗？当然，这种味道终身难忘啊！有了干衣机，就完美解决了这个问题啊！而且衣服干完之后还很温暖，马上换回去也没有问题哦。这些颠覆性的移民生活习惯真是越多越好啊！如果你也有这些好习惯，记得在下面留言分享哦。还可以看看这支影片，说不定可以帮助你行走移民江湖。感谢你看到最后，移民要趁早，订阅对你好哦。请点赞、留言、分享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。